回到国内来关注一场暗夜恶火烧到了六栋民宅。高雄三民区有一栋透天厝，在昨天深夜突然起火燃烧，火势非常的猛烈，一发不可收拾。有很多人还在睡梦中被惊醒，纷纷逃出屋外。再加上起火的这个地方巷弄比较狭窄，救援不容易，但还好没有酿成任何伤亡。整片民宅起火燃烧，画面相当触目惊心，被波及的住户更紧张，深夜当中立刻逃出屋外，完全不知道为何会突然失火。小朋友也拿着文具，背着书包就赶紧逃出来。会不会很紧张啊？我很紧张。很紧张哦。这场火来得快，一旁的民众探头往外看，随时准备离开。警方也将有危险性的住户撤离。你这边有证吗？叫他们下去好了，这边比较危险，要是。发生在深夜10点多的火警，一下子燃烧得相当快，总共6栋民宅都被波及。它的屋顶那个顶楼都是那个铁皮加盖，它燃烧上去，木楼梯也已经断掉了，所以变成说我们在抢救上一开始没有办法往上推进到3楼。起火的民宅屋主幸好及时逃离现场，但一脸惊慌，似乎还惊魂未定。对于火警发生的原因，也没有多做说明，因此还有待火调人员来厘清。华视新闻连线汪前晃、徐静怡，高雄报道。